这儿说想吃年糕，我今天自己来给他们做。先来打米粉，粘米和糯米一样一半，倒到破皮机里面，打成细一点的粉末。打好的米粉里面少量多次的加清水，调成那种捏起不松散的米团。把调好的米粉倒到蒸锅头，铺平，再端起蒸起。水开蒸半个小时。米粉已经蒸熟了。现在空盘子里面滴点油，蒸熟的米粉倒进来，趁热把它揉成米团。揉光滑紧实就得行了，搓成长条，再切成段，再搓一下，年糕就做好了。剩下的来搓成细长的年糕。拿年糕出来煎，剩的扣到冰箱头保存，慢慢吃。再端起煎起，用小火煎。喜欢吃得软就少煎会儿，喜欢吃得脆就多煎会儿。再撒点烧烤料来尝一下，豆烧香，你尝好啊？好不好吃啊？好吃。妈，你再做个炒年糕嘛？明天给你做啊。好。